就在美国高超声速导弹试射失败之际，美国海军的一份高超声速弹道导弹研制计划也面临破产，到底怎么回事呢？据环球时报在8月14号的消息称，美国海军此前定制了一份长达7年的研制计划，目的是研制一款全新弹药高超声速炮弹 HVP， 专为美国海军舰船上安装的 MK45 型127毫米炮研制。不过遗憾的是，这份计划却正在面临破产，该计划的最大阻力来自于华盛顿州。据悉，华盛顿州方面认为，美国海军一直在西海岸试验一系列武器装备，尤其是此次美国海军打算在华盛顿州的沿海地区普吉湾进行试验，这直接影响到了该海湾生活的虎鲸和其他海洋哺乳动物。而华盛顿州指出，美国在1976年就颁布了一条海洋哺乳动物保护法，禁止猎杀海洋哺乳动物，而美国现在的做法显然是违法行为，因此美军要么废除该计划，要么换个地方测试。这一要求也让不少人戏称，这要是试验失败了，美军就有借口甩锅了，全怪靶场的虎鲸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关于高超声速炮弹 HVP， 作为服务于 MK45 型127毫米舰炮的炮弹之一，不但可以用作对陆、对舰，还能够用于拦截反舰导弹。开发机构方面甚至声称能够拦截一些弹道导弹弹头，最初预测的结果是可达到3倍的音速，但是后续又有消息透露能够达到7.3倍的音速。而至于 MK45 型127毫米舰炮，算是美军大型、中型舰艇必备的标准装备，在外界看来是美军进入导弹时代后对过去巨舰大炮时代的坚持，而在舰船上进行设计制造的。而且为了跟上时代，美军还一直在为 MK45 型127毫米炮进行改进，并设计了不少各种场合下使用的炮弹，比如爆破炮弹、烟幕弹、照明弹、破片榴弹、红外制导炮弹等等，算是当作了一个辅助武器使用。对于为何替 MK45 型127毫米舰炮设计高超声速炮弹，有不少分析人士猜测，一个可能是想要当作对岛攻击的打击手段，比如说对岛礁上的防御工事，另一个则是想着重回巨炮时代，毕竟导弹有拦截的可能性，既然高超声速的导弹研制前路未卜，不如同时设计在舰炮上能够使用的高超声速武器，弥补自己导弹方面的劣势。而且美军此前建造了一批滨海战斗舰，就属于此类思路完全逆潮流设计，干出这件事倒也不足为奇。